2018台湾国际热气球嘉年华会活动13号的晚间在鹿野高台完美的落幕，为期45天的活动为鹿野高台带来了大量的人潮和车潮。关山警分局的员警动员了大批的人力进行会场交通疏导以及现场秩序的维护，也让今年的热气球嘉年华会活动能够完美的落幕。2018台湾国际热气球嘉年华13日晚间在鹿野高台完美落幕，大批准备离场的游客挤爆鹿野高台，关山分局派出大量员警进行疏导以及维护现场秩序，让民众可以开心出游，平安返家。此次为期45天热气球嘉年华会，那警方的投入1000多名警力，此次的交通方面有零星的差撞，那警方也立即排除，那期间我们警方以现场也有寻获迷失儿童案件及为民众寻获包包及协助民众排除车辆故障问题，那自然上来讲是零事故发生，那这次交通也有我们关山分局分局长亲自带领协助交通疏导，那谢谢各位的民众的配合。今年的热气球嘉年华会共吸引了近90万人次造访，创造了17.8亿元的商机，也破了2012年的纪录，成为8年来游客人数最多的一年。而辛苦执勤的员警们也成为了让热气球圆满落幕的功臣之一。记者陈继麟鹿野乡报道。